这3000本2021年特定历历，拢是议员林美燕向厂商定做，准备要发给选民甲亲朋好友。结果拍开第一页，竟然出现中国年号4字，包括内底面也小改中国菜名甲英文单字。议员气甲紧急召开记者会澄清，咱是中华民国台湾，毋是中国，伊绝对无用阮有这款的错误，要求厂商全面回收废掉，毋通留伫市面。对照表上面既然有陈述叫做什么中国年号，中国年号，我们哪是什么中国啊？我们中华民国。所以那时候我半夜就一直在找我们老板了，真的，我开始10点多11点一直抠。我找老板说，为什么我们是中国年号？你为什么把上面我们所陈述出来是中国年号呢？我们是中华民国，我们是台湾，怎么有中国年号呢？这4个字真的让人家看起来就很生气。所以那时候我就赶快打电话给老板，结果老板隔天一大早看到了，6点多就给我回电了。他以为说我发生什么事情了。我跟他讲说3000本的那桌历上面竟然有中国年号。他说真的，他说好像都这么硬的。我说不管别人怎么样，但是我中国年号我就是不能接受，我就不能接受。所以马上打跟胡子讲，这些的所有的桌历都不可以往外去送，都一定要，而且在40-50本的有好朋友拿走的这些人尽我们想办法去把它回收回来。议员强调，原本是件好事，却因为中国年号，互伊无法接受烦恼的误导民众。对此，厂商嘛公开道歉，表示是针对议员个人，会无条件来回收。这个助理因为工厂在编排的时阵可能校对无清楚啦，无可能放迄个中国年啦，因为咱拢一定放年岁对照表啦，所以这届做唔对真歹势对议员造成困扰安尼因为这做唔是针对你啦，因为这一届做几多10万本的这袂专省的所以既然唔对所以我就无条件的给你回收。当然，这造成我们很大困扰。销毁啦。经过了解，其实该厂商今年度类似的特定历历，包括台北高等法院、关税局拢有落订单，不过目前并无接到反应。今日新闻，军志林跟采访报道。